上不得不在下若要隐瞒真相，也不敢在衙署里酣睡了。嗯，此话何意？三年前，丞相派人来在下寒舍，正逢官渡大捷，丞相在拜董卓、斩吕布、灭袁术之后，又消灭了大敌袁绍。那时的丞相，辟邪天子，口衔天仙，拥兵百万，猛将如云。四方才士无不争先恐后投保，丞相自己也视天下如掌中物，早晚必得。我若出山，丞相最多委我一县令，如此岂不负了我一腔抱负？大胆，竟敢在我面前待价而沽！丞相恕罪，在下只是实话实说。司马懿不想在他人盛宴上讨一杯羹，只想在他人饥馑时送去一斗米。时下，丞相兵败赤壁，危机四伏，这便又到了用人之际。好一个狂傲之徒！据在下所知，丞相麾下有不少狂傲之徒，也有不少奸盗之辈，但丞相御下有方。能够物尽其用，人尽其才，不管他是奸盗之辈还是狂傲之徒，都能心甘情愿地为丞相立下功勋，由此也意见丞相之圣明。司马懿呀，司马懿，明日跟我回许昌。哎，恕在下斗胆，敢问丞相打算为我何职啊？县令，有你这么要官的吗？问一下心里踏实。我心中有一个极其重要的职务，九司无人，想请你去救。请丞相示下。东府内史，也就是给我儿曹冲做募兵师傅，教他读书。在我的儿子当中，冲儿最为出息。丞相，
公子曹冲年方十岁，我能教他什么？他是只有十岁，可他会长大。丞相还是唯我县令吧。你若不从，我必杀你。省得让你去投奔孙刘。仲达，赤壁之败让我痛定思痛，一统天下的大业何止需要十年，也许要两三代人才能完成。我活着，凭我的文才武略，无惧任何敌手。我死了以后怎么办？曹氏的子嗣，需要一个像你这样的智者辅佐，才能在乱世当中生存、图霸。你明白我的良苦用心吗？在下遵命。曹仁，探报回来了没有？刘备和孙权有什么动静？周瑜现在屯兵于游江，刘备屯兵于夏口。隔着300里，我都能闻出味儿来。剑锋所向，直指南郡。曹仁呐，在孙刘两家对荆襄九郡早就垂涎三尺，早晚会发兵来犯，而欲取荆襄，必先下南郡，你这儿首当其冲。孙刘一旦来犯，末将只能舍命恶战，这里太危险了，你还是回许昌吧。曹仁，南郡虽然兵少，但是城墙坚实，易守难攻。我回许昌后也会发兵增援你。记住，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要坚守南郡，万不容失。遵命。丞相，丞相。丞相，许昌急报。谁发来的？荀彧。丞相，出了什么事？荀彧真是啰嗦。我的韩姬要生孩子了，区区小事，他居然发快报给我。恭喜丞相！恭喜丞相！女人真是麻烦，早不生晚不生，偏偏这个时候生。罢了，我明天一早就回许昌。曹仁、曹洪，你们快去安排一下。遵命。遵命。陈玉在。许褚在。你们二人领军3日之后启程。去吧。诺。遵命。丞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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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头痛欲裂。荀彧发来急报，西凉马腾韩遂发大军80000，
星夜突袭许昌了。什么？二贼这是趁火打劫，我们刚刚遭受了赤壁之痛，他们就奔袭了我们的后方根基了。丞相，万一许昌有失，刘备孙权必然趁势进逼，到那时大局就不堪收拾了。听着，万万不可，让南军的军营知道了消息，否则军心一乱，局面就更加难测。我已无法启程，程昱，准备车驾，连夜送我回许昌。许褚，在，你现在马上飞机回许昌，告诉荀彧，告诉荀彧，我出去一大早就到许昌，让他大张旗鼓的迎我班师。驾！驾！你睡着了吗？不，我在听风声。这外面没有风啊。风起于清平之末，儿童只能听三里以外的风声。要想听三十里外的风声，就只能平心去感受了。荀大人，军情送达了。说，马腾、韩遂兵分两路，直奔我许昌而来。尤其是马腾所部，日行300里，其前锋已过乌石寨。为何兵分两路？为何不走大道，而要越过乌石寨呢？是了啊，他们表面上看来凶猛，其实他们心里头是害怕丞相的。西凉的城旗多为良计，照此速度进军，数日即可到达许昌城下。大军要等数日，但是他们的细作探报，只怕早就进了许昌城里来了。不好，城中守军只有6000。我赶紧关闭所有城门，严令禁止任何人出入。万万不能关城，一旦关了城门，马腾、韩遂就猜出我城中兵力不足，反而更加助长他们的贼势。传下去，叫守城的各司其职，军民人等一切入库。诺。丞相现在在哪里啊？主公从南郡发回来的信上说，初九一早必到许昌。不过什么？按常理，丞相到了襄阳就该歇息一夜，管义就会派快马来报。因此，这送信的快马总该比丞相早到3日才是。可直到现在，还没有见到襄阳的快马来报。由此可见，丞相怕是耽误了行程。初九。根本到不了许昌。明日便是初九，对吗？是。即可安排人手打扫南门，布置迎接丞相的鼓乐仪仗。传命，城中所有的文武官员，明日辰时出客，在南门列队，迎接丞相班师回城。
公子爷，前些日子钟家的大公子拿他们家的黑帅和我们的金贝比，你猜怎么着？金贝嗖的一声跳到黑帅的背上，咔嚓一口咬成两半了。好，给我长志气了，好生饲养。哎，哎，钟家不是还有一只银帅吗？明天让金贝跟银帅斗斗。遵命，公子爷请。啊！蛇！公子爷，有蛇！公子爷，蛇蛇！走了。哎，相府怎么会有蛇呢？相府有蛇，公子爷，剧毒的五步蛇呀！嗯，公子爷，你还不知道吧？前些日子，荀大人的战马突然间死了，怎么查都查不出缘由。小人知道啊，就是这五步蛇给咬的。可小人说出来又没人信。公子爷，五步蛇是剧毒蛇，公子爷你可得当心。麻藤寒随就要杀来，许昌已经是兵弱将寡，几乎是座空城，我们拿什么去抵御他们？其实丞相已经是无奈了，所以他叫我虚张声势，热热闹闹的摆他一副大军班师回城的场面，以求震慑敌军，延缓他们的进军速度，同时也安抚城中军民，叫他们不要慌张。末将明白了，兵不厌诈，丞相用兵如神呐。城门旗帜招展，场面一定要搞得浩大，把老百姓也动员起来去接驾。再用2000军士，一直迎接到十里之外。要用2000人马出城相迎，那样一来，城中的守军就更不足了。以现在的情势，这2000军士已经无助于城防了，容他来虚张声势，却可使马腾、韩遂等80000大军迟疑不进。只要挺过这几天，许昌就可以免除一次灭顶之灾。外头何人？城中虽有奸细，但是不可能潜入相府来吧？大人，我出去看看。大胆，公子。公子，荀大人，公子伤情未愈，请多多保重。无妨。荀大人，我父亲有消息吗？他何时回许昌啊？在下正要向公子禀报，傍晚接丞相快马传命，说他初四就从南郡出来了，明天一早就班师归来。好，那我领着众兄弟一起出城迎驾。慢，公子伤情未愈啊！父亲班师，我岂能不出城迎驾？再说，我军刚刚遭受赤壁挫败，更应该大张旗鼓，迎接父亲归来。不，你还是不要去。为何呀？在下向公子禀报实情，丞相再过几日也不会回来。许昌城迎驾之举，完全是虚张声势，震慑马腾、韩遂，因此，公子真的不必去。明白了，告辞。公子慢走。
慢点。武志，公子爷，你着人告诉曹彰帝、曹植帝还有曹冲帝，就说荀大人说了，副相这几天不能回城，叫他们明天都不必出城迎驾了。遵命。我家公子说了，命三公子、四公子、少公子三位公子明日不必出城迎驾。公子爷，不对，你听清楚了，不是我不让他们出城迎驾，是荀彧不让他们出城迎驾。遵命。荀大人命三公子、四公子、少公子明日不必出城迎驾。对了，公子爷，既然丞相明天不能回来，那咱们趁此机会把中府的大少爷约出来，让他们家的银帅跟咱们家的金贝斗上一斗，看谁更厉害。把狙击棍给我。果然是气势不凡，极为难得呀。公子爷，不是武指吹牛，咱家这只金贝那普天之下那是找不出第二个。公子爷，今后我不准你再弄这些玩意儿。明天辰时出客，随我到城门接驾。哎，这公子爷，明天丞相不是回不来吗？所以呀，做公子的就更应该去接驾。谁让我是兄长呢？丞相发来诏令，说他三天前已从南郡班师起驾，今日必到许昌。他这次回来带回步兵八万，骑兵三万，共计兵马十一万。近日城中有些谣言，说丞相犯了投机。我告诉你们，丞相精神抖擞，安康无恙，稍后你们就可以亲眼拜见他了。还有一件事，请诸位千万千万不可泄露，丞相除了带十一万大军外，还命令青州五万铁骑星夜驰往乌石寨，袭击西凉马腾韩遂的贼军。哎呀，这可好啊，成功了。公子，我不是说请你不必来吗？副相班师，我岂能不来接驾？林公子，我不是跟您说过丞相他？荀大人，我是朱公子之长，我亲自来接驾，百官们才更会信以为真。多谢公子。那其他几位公子来不来？其他几位公子知道父亲不会来，为何还要来接驾？
来这儿，果然。兄弟，你怎么来了？荀大人不是说……我知道，但我想二哥肯定会来接驾，因为这样才能让百官们相信，所以我就来陪二哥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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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兄弟，咱们一起来恭候副相。二位公子，忠臣智慧，在下甚为敬佩。兄弟啊，也有你来陪着二哥，那真是太好不过了。嗯。许昌还有300多里。壮大，我头痛欲裂，我不行了，我要死了。丞相绝不会死。我问你，我死之后，你会不会继续辅佐重耳？丞相大业未尽，绝不会死。我问你，会不会继续做重耳的师傅？在下绝不负丞相所托。痛快，被方家砸得痛快。丞相刚才这是？刚才我怎么了？刚才我有点头痛，准确的说是头痛欲裂。不过现在已经好了。丞相怎么会这样？我头风犯的时候就是这样，一旦疼起来如山呼海啸，刀砍斧劈，但是一旦好了，肌如平常。
我记得有一回官渡大战吧，也是几天几夜疼得我睡不着觉。你知道最后怎么好的吗？在下不知。是陈琳的一篇讨贼檄文给我骂好的。在那篇文章里，他痛骂我的祖宗三代，给我骂得狗血喷头，结果呢，把我骂得气血流转，经脉舒畅，头痛也好了。哼，钟大，你刚才说治罪治什么罪啊？在下直呼丞相大名，请丞相治罪。啊，我的名有什么不能直呼的？不就是个人名吗？哎，我问你，你说这人的脚为什么比脸和手都要白呢？在下不知。因为他老藏着。走吧。各位大人，丞相刚才派快马传信，说他今天要在襄阳休息一宿，今日就不到许昌了。大家都很辛苦，今天就回家休息吧。明日辰时出客，还请大家按时到此聚集，继续迎候丞相归来。明日丞相必到许昌。遵命。二位公子，请回吧。二哥，回府吧。那冲弟先回，我即来。嗯。公子，你也请回吧。我想多等候一会儿，兴许副相能连夜赶回来呢。哼，绝对不可能。丞相生性谨慎，不愿夜行。我父亲虽然谨慎，但却多变。荀大人又如何能预知我父亲的行踪呢？大人，请回吧，不必管我。荀大人，探报回来了，派出去的三波少计已经回来两波了，报说马腾的西凉兵已行至乌石寨，即刻扎营布防，停止前进了。好，再探。每隔两个时辰就派出一波哨骑继续巡探。诺。慢。曹丕公子回府了吗？大人，这是。我觉得有些奇怪。
怎么？丞相明摆着回不来，可是皮公子还独自在南城门口苦守，等候丞相。真是至诚至孝之人呐！可皮公子这份孝心，丞相也看不见呐。但是百官看得见，上天看得见，只要上天看得见，丞相早晚有一天也会看得见。不过大人，皮公子这份诚孝，城里却有些传言。说，有人私下议论，说皮公子如此做派，是为了向丞相侍中忧宠，其意在世子大位。住口！宋将军，只要你今后想太太平平的过上一辈子，你记住，就永远不要听信别人的传言。末将食言，末将食言，末将谨记大人的教诲。去吧。诺。少公子今天怎么没有来？冲帝年幼，兴许是累了。啊，他今天应该来啊。为何？丞相今天正午必到，他都等了三天了，可是偏偏今日却没有来。会知道父亲会在今日回城呢？连续三天，荀大人都令百官在南门迎接父亲，而父亲却总是不来。我就想，肯定是父亲让荀大人在南门大张旗鼓的吓唬西凉军呢。不过凡事不过三，到了今天，父亲就该回来了。可是百官都在南门接驾，你却为何去了西门迎我？仪仗在南门列阵三天，全许昌的人都知道了。西凉的贼人们还能不知道吗？如果父亲再从南门进城，贼子们定会行刺。父亲足智多谋，肯定不会从南门进城了。那你又怎么知道我会从西门进来呢？
须知我也可能走东门或者是北门呢。儿猜想，西凉军如果攻许昌，必从西门来，因为西门面山，城墙损坏的多些。父亲不是一直担心西门的城防吗？父亲进城八成会走西门，因为这样可以顺道巡视西门的城防。正达，你觉得我这儿子怎么样？聪慧无比，人间罕见。不瞒你说，我这几个儿子当中啊，就属冲儿的资质最佳。就拿接驾这件事情来说吧，皮儿他们几个就只知道在南门傻等，冲儿年纪虽小，却一眼就看破了玄机，比他的几个兄长都强多了啊。丞相所言极是。冲儿，这个人叫司马懿，字仲达，从现在起他就是你的夜师了啊。嗯，去见过师傅。学生曹冲拜见师傅。在下断断不敢称师，能为公子效力一二，在下不胜荣幸。拜见父亲。拜见父亲。拜见丞相。嗯，荀彧在。劳你们几个在城南干等数日，辛苦了。丞相能平安归来，在下深感欣慰。啊，禀丞相，这四天里，公子曹丕每日辰时即到南门等候，一直等到深夜才归。百官们对丕公子的成效之举深为感慨。身为长兄，该当如此。刺客拿住了吗？儿杀死一个，其余的尚未捉到。他们是哪儿来的？刺客用的是西凉凋零长剑，必定是马腾的部下。他们发完剑后，随即混入了百姓人群当中。儿臣没有捉到，是儿臣的失职。这个不怪你。来，正好你们几个都在。今日我顺便出个题目考考你们。请父亲示下。眼下刺客肯定还在许昌城中，你们说说我该如何应对这些刺客。点点天。